在黄昏的夜幕下，一只流浪猫蜷缩在角落，眼中满是无助与迷茫，显然好久没有吃过食物。原来一起快乐玩耍的同伴，也不知去哪里了。这个阴暗的地方，只剩下他一个身影。看到路上匆匆而过的行人，他就发出喵鸣，终日在垃圾桶中四处寻找，在缺乏安全的庇护下，饥饿中度过每一天。女子看到，赶紧拿来一袋食物。她太久没进食，吃起来狼吞虎咽，后来慢慢平复下来，感激不尽地吃光了。这不只是一个生命的挣扎，更是冷漠的控诉。流浪动物的脆弱与坚韧，触动着每一个有爱心的心灵。在繁华背后，还有许多需要关爱的生命，等待着一丝温暖。